Hello Hello， 大家早呀，欢迎来到大王我的任务 vlog。前面呢就是回忆一下，快速的过一下今天的任务。今天的欧特灯呢是这样子的，可以吧？不错吧？我今天早上登号的时候，我看到我这个样子，然后想这谁的号啊？怎么回事啊？登错了吗？然后我才反应过来，是我昨天做完任务后去换了新的，就是挚爱呀、智觉爱心呀，然后换的这个毕业礼，是我自己搞忘了，我自己这样搭配的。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就懵了，我以为登成其他小宝的号了，但是我记得我登之前是看了的嘛。哎呀，好看吧？帅不帅？这个蓝色的小面具，嘿嘿，就是这个面具。它不能和眼睛一起，这让我失去了呆呆的眼睛。其实我还以为它是一个，就是那种头饰啊，或者是面饰，或者是在耳坠的那一栏里，结果它在面具那一栏里。好吧好吧，今天呢先组呢是这个满天星，满天星好，让我准备起飞了，搞定。太远了，我得找保镖一起做做保镖身上才过来的，接任务就好啦，咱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